近日，美国智库通过卫星图像发现，位于渤海湾的某大型船厂在核潜艇建造方面展现了惊人的速度。据悉，该船厂在1年内便下水了7艘核潜艇，可能为093B 型攻击核潜艇。相关数据显示，该船厂新建的巨型厂房内拥有20个建造工位，其产能远超美国2大船厂之和。经估算，渤海湾船厂的工位数量是美国2大船厂总和的4倍，核潜艇建造年产能则达到了其4.3倍。尽管该船厂目前仅启用了约 30% 的建造工位，但年产量已达6艘，足以令美国感受到巨大的压力。随着更多工位投入使用，中国核潜艇建造能力将进一步跃升，巩固在水下力量领域的领先地位。面对这一局面，美国五角大楼表现出明显的担忧。近日，美国副防长希克斯在讲话中提到，美国仍具备水下武器的技术和数量优势，但也承认中国核潜艇的大量下水对美方造成了战略压力。希克斯在讲话中呼吁中国保持冷静，并强调美方无意挑起战争，其首要任务是防止战争，消除潜在冲突。中国近年来在水下力量建设方面不断取得突破，渤海湾船厂的产能提升正是这一进展的缩影。作为全球最现代化的核潜艇建造基地之一，该船厂的大型厂房和先进技术设备使其在核潜艇建造效率上遥遥领先。这不仅为中国海军的现代化建设提供了有力支撑，也为维护国家安全和地区稳定注入了强大力量。观察人士认为，中国核潜艇建造能力的迅速提升，体现了中国在海军技术和工业领域的快速进步，同时也为维护国家核心利益提供了重要保障。面对国际安全格局的复杂变化，中国海军的水下力量建设将继续稳步推进，为地区与世界和平稳定贡献力量。